看今天最后一组哈，这个第二组的电子讲座，电子讲座，主编兔野兔。 请问一下，海苔酱，你觉得2980是贵还是便宜？对你来说，蛮贵的。好，请问。送给海苔。他要还是要自己收的，就是我们6个剪刀石头布，然后你的剪刀石头布，要黑板，其实还好啊，就想想，100人民币而已。后不拿来，放哪？放学校。那就下一件。兔野兔如果可以了吗？也准备好，那就开始计时了。各位同学、评审，然后那个主任，大家好。那我们这是第2组兔野兔，然后我饰演校长。大家好，你们知道今天来干嘛吗？不知道。不知道，没关系，我们先看影片。这个学期我们选了一门课叫做创意思考学习方法。这门课前2星期我们考生说了一些最少的关于电商学员老师给我们讲什么叫创意，什么叫设计，我们提了一个例子。然后我们访问了小军学长给我们讲了 N 点的牛肉汤。最后就告诉我6个人一小组要选一个主题，做这个学期的专题。我操，专题是什么鬼？主题是什么鬼？我看见了5个队友，他们选择什么？他们竟然选择了电子讲桌。于是我们拼命的调查，拼命的讲，要怎么改进电子讲桌？那就先来看一下，大家觉得电子讲桌缺什么？触控功能是最重要的，触控功能是最重要的，触控功能它基本上可以顶替掉所有个人的使用习惯，使用习惯更方便控制。控制的东西太少，就只能控制屏幕跟控制那个电子讲桌，它其实没有办法控制蛮多其他部分。它硬件和软件的更新，因为我觉得现在像很多老师手机方面，其实并不是它的一开始设计的问题，而是它没有直接换代的问题。可以干什么用啊？因为写按你也不知道它的真正功能是什么。是的，那你觉得呢？我觉得呢，当然就是说让厂商去想这个问题啊。同学们意见都很好，我要赶快整理出来拿去报告校长。校长，这是我们那个学生对电子讲座的意见，你参考一下。
势必要集结大家的意见一下。来，大家各位集合过来开会喽。我们学生反映了，我们电厂说有标示不清、不能触控、笔电不好放，还有浏览器不好用，然后不能互动，然后这些还有新技术，这么多6点。老师，我们学生建议说，那个可以买新的电子讲桌，这样子设备比较新，用起来也比较好用。同学啊，我跟你说，我们政府有规定，电子讲桌呢必须要有10年的使用期限才能够更换。然后我们现在学校的电子讲桌一般都是在97年或00年之间购进的，所以我们现在远没有达到10年的期限。同学，我们现在已经在为学校更换一些电脑设备，但是由于今年的购买计划吵架的供货量不足的情况，所以被停滞了。这样的话，我们就需要等到明年重新启动这个计划。但是已经在努力的更换一些投影机啊、屏幕布这样的东西，来使大家电子讲桌可以使用的更加方便。那对同学提出的标示不清，还有像是浏览器不好的问题，在现场谈一下会如何解决呢？郭校长，我觉得可以换一批新的，然后也这样大家会比较好了解。为什么说好？同学，这个你做啊。那关于学生还有提到，就是说老师可以在每个地方去控制教室里的屏幕、灯光和音响。那第二点就是说，学生跟老师呢，可以在同一个教学平台上面互传文件、交流讨论、线上活动。报告校长，如果要分离一个老师可以随地控制教室各种设施的房间，我们今年以及后年的预算里都是达不到的。其次，如果我们要建立一个平台，实现一个那些功能的话，学校现有技术很难达到，我们需要进行外包，现有的资金预算会是不够的。报告校长，就是我们刚刚提出的一个规划，无非是想让老师和学生间有更多的工作，然后支持一些新的技术。那么既然我们现在的资金无法达到，那么有没有一些其他的措施可以通过想方法来实现，让老师和学生有各方面的互动呢？郭校长，其实现在也有很多软体可以使用，就是可以提升那个老师跟学生的互动，可是希望说老师不会怎么办？是的，有吧？郭校长，我觉得可以办一个数位教学比赛，就学生来参加，然后就是使用一些软件提升那个教学就是互动的方式，然后让老师来评鉴，然后看哪一个软件比较适合就是教学互动，那这样子就可以考虑安装在那个我们学校电子讲桌上面。好，你说的好，那这些就交给你的策划。好，那我们今天就上会吧。目前我们学校在用的电子讲桌目前的年纪。报告校长，我们是97年的。实现了这2年，看到我在去年目前的电子讲桌发展会哪喂，电子讲桌公司吗？请问你们现在最新型的电子讲桌是什么样的？它这个电子讲座的特色，其实看起来就是说它是第一个可以移动式的，再来就是它有一些水杯架啊，或者是挂钩之类的。那它那个电脑荧幕是有那种类似伸缩，类似那种手工型伸缩，就是可以自由移动电脑荧幕的那一种电子讲座。那除此之外，那个电子讲座还有那种类似无线麦克风，就是无线麦克风，还有无线滑鼠，另外会有一些挂钩啊，可以放书的东西。好。就在这7号的时候，你给我看吗？好，那我们1月7号的时候在深圳大楼见。好哦，好，就这样，好，拜拜。いや、今日だ。3月なした。好，原来我们
们今天是要来验收成果的、啊。那请问一下，你们哪位要先来报告你的策划呢？首先从电脑界面开始。现在的电脑界面的问题主要就是软体太旧，因为界面嘛，所有老师都要看着才可以使用。另外就是看那个画面，这实在除了台南大学字样，扣掉那字样，你实在看不出来哪里有跟台南大学相关的。然后我们的设计概念就是把界面换得比较明亮轻快，这样可以跟第三项的最小图标可以共同达到简化的作用，就让老师一清二楚到底需要什么东西，就在哪里，很明显的知道它的，就你可以很快的去开启那些系统。第二项就我们会设计一个跟学校相关有特色的东西，可能一个画面或 logo， 就除了 logo 只有 logo 之外，再制作其他的，让大家看到一个画面，哇，这就是台南大学，而且可以看到一个特色，以后就可以联想到。因为全面的功能就是把它所有功能都涵盖，就可能会用到的全部都就强化之类的，或是再多给。然后就更新软体，我们就重点在更新那个软体以及表现学校特色。像这一张图片的话，我们就像 Word、PPT 这一类 Microsoft 就文件的软件，我们就直接不要放到桌面上的。那些东西基本上会用电脑的人都算蛮熟悉的。另外就提供这样去简化。浏览器的话，我们直接让它连接首页定在 eCourse， 这样的话对老师来说也有很多方便。如果在上课就要直接下载某个教学档案，或是需要点名的话，就可以很迅速的完成动作。请换下一个。然后我给大家介绍我们现有的电子讲桌改进的使用说明。原因是这样的，就是在影片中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电子讲桌的使用期限是10年，然后由于不到，所以不能用新的电子讲桌，也就是我们还要将就很长一段时间。那么针对现在的电子讲桌的使用说明，大家看一下，就现在这张使用说明需要改进的问题，我们做了新的使用说明。这是一份文汇楼的使用说明，然后就大家表示很少会注意到它。我们觉得一个是它的颜色跟那个桌面的颜色太相近了，所以就是只看过去的时候就很难看到它。其次它的字很小，所以你一眼看过去，比如说近视一点、模糊一点，就看不见它是在做什么的，所以不会注意到。另外，当我们想电话求助那个维护人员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它其实是有分机号码在这的，但是自上一节课宗岩哥就有提到过，他从来没有找到过这个号码，是因为他的字可能就是比我们的小指甲盖2083加起来都还没有小指甲盖大，所以针对这样的一个现状以及还有其他的，这是另外一份操作说明，就是刚刚那份只有文字嘛，就很难懂，然后这一份虽然它有加图，但是特别的混乱。就是你看过去基本上就看乱，就是这图不太干净，然后也很难看懂他在画什么。就结合这样的现状，我们就想提出一些改进。然后我们的理念就是一定要让你注意到这份使用说明，以致你可以会看，然后在你看到它的时候，一眼就可以明白你需要的功能需要你怎么做。所以我们根据这样做了一些使标识更清晰、更加干净好看、更加简单易懂的改良方向。最后，我们针对文汇楼的电子讲桌做了一份新的使用说明，然后可以请我们组的同学就把它发下给老师看。然后这个是我们的第一页，就是我们采用了4个分页，然后它可以进行翻页，然后每一页在侧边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一个目录。第一页是开投影机，第2页是连接笔电，第3页是关机，第4页是电话求助。然后每一页上都会有一个关于那个电子讲桌那个操作盘，然后请上一页。然后我们把这个盘进行了一个数字的编码，就是大家常用的按键，我们从0编到了9，然后常用的插头把它分成了 A、B， 这样在它的开机和关机的时候，
开机和关机的时候就可以通过，比如说这个关机就是接入笔电，就是你接入 B 的插头，然后按一下5。这样的话，就算你不懂那个按键每个要干嘛，但是你根据我们平时使用遥控器的习惯，就可以快速的找到它的连接的地方，并且进行使用。然后，在它翻页的时候也是，因为我们的侧边栏它是每一页都有一个突出，像我们平时的那个活页纸一样，所以可以很快的找到那一功能。这就是我们改进的使用说明，谢谢大家。下一个。好，我是负责活动策划，那就是所以我们就是有想要做一个，就是有筹划一个数位教学大赛，那我们就把企划书转下去。那其实我们的设计理念是这样，就是因为讲桌可能10年才能换一批新的，可是我们的那个软体是一直变的，可能会有更新更好用的软体就出现，那我们就可以使用到我们的那个电脑上面，那就可以虽然机器是固定的，但是我们的软体就一直更新这样。那所以我们的想法就是，我们希望老师用的软件就我们展示给老师看，那这样子老师就能够清楚的知道我们学生可能比较希望用哪一种软件来上课这样。好，那这是我们的比赛流程，那就是大概是这样。那还有复赛，对，那就是目前是这样子。好，那我们稍微展示一下我们企划书给大家看一下。那就是这大概是我们的计划书，反正我们主要的宗旨就是我们就是希望就是透过一个比赛，然后让学生就是自己去就是扮演老师跟学生，然后就是使用一个软件，然后来比赛看哪一个软件感觉上课起来的效果比较好。对，那我们换下一个。下面由我来为大家讲解一下电子讲桌的问题。我们先来讲一下旧版的电子讲桌究竟有哪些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它太过于笨重。你看我们的整个电子讲桌，它非常的重，就不方便移动。如果老师要讲课的话，我们看平时老师小新学长如果要讲课，他基本上被限制在了这样一个地方。他如果想要跟同学们交流沟通的话，就非常的麻烦。在我们的课堂里面，如果老师可以走下去跟学生互动的话，这样会对课堂效果有很大的提升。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使用空间不足，比如说老师如果带了包，或者是水杯，这里根本就没有可以放包和水杯的地方，就非常的不方便。第三点就是我们的硬件设计的不好，比如说这个麦克风，我觉得它非常的不实用，就是说话的时候究竟要怎么采用它才能够更好。第四个就是设备的位置不恰当，比如说这个电子讲桌它摆在了这里，老师走到这里讲课，基本上就感觉是在教室的一个角落，基本上跟大家的沟通就会有种脱离的感觉。下面就是我们新型电子讲桌的设计理念。第一个就是它这个讲桌可以放在教室里面你喜欢的位置，因为它比较的轻便，可以移动。然后在空间上面，我们留出很多的空间，可以放包、放水杯，以及那些地方都可以是由你来发现的。现在我们先拿新的电子讲桌来给大家看一下，由凯金来为大家讲解。好，我们设计的模型是长这样子哈，你会发现它中间是一个镂空的现象，就是这边是一个很大的空间，可以让老师去自己发挥想要放任何东西。好，旁边这个部分呢是所谓主机的地方，那可以打开里面放主机，然后呢这上面有个很大的空间可以放包包啊，可以放水。然后之前有没有想要挂钩？可是这就是很大的空间可以让你自由发挥。再来是桌面的部分。因为老师有时候在看那个电子讲桌的时候，萤幕可能看不太清楚，那我们提供这种可以往前推，可以让萤幕可以往前，让老师可以好好调那个角度的方式。再来，那如果老师口渴，放这边可能太危险，我们这边还有很贴心做一个小水杯的地方，可以放个水杯。那再来，那如果老师走来走去怎么办？它有个那个键盘部分可以拉起来，像这样子，你这样写的。
然后如果它往左边走呢，就给它往左边；往右边走就往右边，是可以移动式的键盘。用完之后可以再收回去。那其实另外我们还有刚刚讲到那个什么无线麦克风的方式。那目前来讲的话，我们只是一个概念的方式，然后还有滑鼠笔，好，以上就是我们那个模型的介绍，然后我们给那个系主任看一下。好，很好，那谢谢你们各位的汇报。那我们来听听大家的意见吧。今天有一位嘉宾只是没有那个给大家回馈，就是云科大的那个叶老师，可以给大家一点回馈这样子，或者先给这组好，先给这组。其实就是我在云科那边啊，就是我们其实没有在使用数位讲座这个习惯，所以我其实有一个问题就是会使用这个讲桌的人是老师跟学生都会吗？如果是平时上课的话，就是南大这边老师会通过它来放 PPT， 还有放一些影片帮助讲课。然后在一些活动的时候，可能同学没有涉及到，就比如说什么数位卡拉 OK 大赛也会使用它。好，那所以你们就把这个活动就是办一个活动，要请学生来做这个东西嘛，对不对？就是要把它界面建。不是，我们是提出了4个发想，一个发想他是觉得他现在的桌面，对于学生来说太沉闷了，就是可能在上课我开机看到它的时候，老师和学生心情都不会太好，所以我们希望它可以轻量一些，这第一个。第二是改进它的使用说明。第3个，我想您问的应该是那个数位教学比赛。是这样的，就是我们在我们的整个调查过程中，发现同学们对新技术的渴望很高。就比如说，他们希望可以触控，然后可以跟老师互传文件这样的东西。我们一开始是希望我们这次可以做这样的一个平台，但后来我们发现，不管我们做什么样的技术，最后都有可能被淘汰掉。而且不管我们采用什么样的技术，它其实都不全面，因为我们对这些技术的认识也是不全面的。所以我们就希望举办一个比赛，让所有的同学都参与进来，表达自己希望老师可以在课上用什么样的软件来讲课，然后这样的话通过实际课堂模拟的方式展现出来，让老师也可以看见，就增加了老师使用那些软体的接受度。OK， 好，那我知道了，谢谢。办这个比赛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在采访文汇楼的电子讲桌的维护的那个老师的时候，他跟我们说，因为平时老师上课的时候，他会发现电子讲桌有很多问题，大家不知道怎么解决，他们就只能每次一次次的去找那个老师来帮他们解决，或者说教他怎么用。那个老师，我们问他，你有没有想过，就是给老师办一堂培训的那种课程，来教他们使用软件或者是使用这些新技术呢？然后那个老师说，就如果办了的话，其实也并没有多少用，因为老师们可能听过一次之后就忘了。然后我们就想，那如果办一个比赛，让同学们来给大家，让同学们来演示这些软件，然后老师来当做评委，他们可以在评审的过程中，一方面了解同学们想要的软件是什么样的，另一个方面就是老师也可以在这个过程中学习软件的使用，就会更少的去一次次的去找那个维护的老师。所以这个比赛有除了这样子访问之后，有没有更多的那个资讯？比如说有没有问老师的意见？对这样比赛他们的建议是什么样？没有问学长你的意见是什么？就是你们要办这个比赛，但主要的那个受众是老师啊，要来参加是老师。没有，主要参加的是同学。就是我们可以回到那里看一下，就是它的机制是刚刚略过了，就是初赛和复赛。就是初赛的话是每个报名的单位，就是可以几个同学或一个同学，把他们发送影片到我们的邮箱，然后我们的活动组会根据他们使用的软体进行分组排名，并结合影片的内容决定复赛的名单。然后影片的要求就是使用新兴软体进行教学，然后体现一定的教学策略。
就比如说我们上次 prototype 的时候展现的那样的影片，然后在展现出来以后就进入到复赛，会在启明院 B103，然后晋级的小老师们就每人拥有10分钟的课堂时间模拟课堂，然后学生会就临时扮演的学生会在同学中征集，然后评委会邀请各院系的老师。那邀请老师之后呢？就由老师来评奖，就是谁的课讲得好。然后，我们觉得使用最多的软体，应该就是老师们也接受度最高的软体。就其实我们的目的是希望让老师看到一些新的软体，并且愿意去用。这个比赛其实是一种说服方式。就我认同这个比赛这个提案，但是现在这样子看起来，好像没有太多的就是测试或是找老师或学生访谈，对于他们对这个比赛的那个接受度，或是有没有兴趣想来参加之类的这样。因为我们还没来得及做，现在问你可以吗？来，全班同学，就是大家帮一下忙啊！就大家有兴趣参加这个比赛的，请举一下手，谢谢。谢谢，谢谢。好，我想，如果是用这个方式来给，就是等于是由大家一天来给学校一些安装软体的一个建议，我觉得是 OK 的啦。但可是你们刚刚说要办这个比赛，有另外一个用意是希望在老师当评审的过程，让老师知道怎么去使用这些软体，而不是像说让他们在上课的时候有那种感觉，就是好像这个他们也不一定会愿意来参加，就上课也不一定会学到，对不对？可是一个现实的问题就是，如果你要当老师当评审，你觉得是全校老师都在下面评吗？那如果不是，大概还是像我们这样一样，是3到5个老师都在这边评的话，那真正就像刚刚小军学长说的那个受众，就是真正你们利益关键，就是希望能因此获利的，最主要是老师，也只有3到5个人，这好像跟你们预设的东西会有些差距。我们最后评选出来的优秀的同学，他们的模范课堂可以拍成视频、宣传片或怎样的，然后来在学校的范围里面播放给老师看，就是能够让这个比赛的成果展现给全校的老师。而且我觉得这是一个行政因素，就比如说您知道了一个东西用讲课好，可能您在数位系的整个会上就会跟其他老师进行宣讲，比如说我们用什么样的理念进行教学，分享课堂，这样就可以把它带下去。所以我们邀请的是各院系的老师，这样的话，就可以邀请每个院系对讲课这方面有引领能力的老师，然后他们就可以帮助我们把这东西扩散出去。好，那个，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方式啊。好，那另外有个地方要问的就是，你们在视频中有提到就是要触控。那可是后来看到你们设计出来的东西，好像跟触控没什么太大关系。因为我们就觉得触控是一种新的技术，它可能现在，比如说我们上次展现那个 TeamViewer， 我们可以通过这样软件触控在我的手机上来控制电脑。那我以后可能针对不同老师会有不同的需求，不同的学生有不同的想法，所以我们就觉得任何的一个新技术，我们知道的也是不全面的。就大家对它的要求其实不是触控，而是由触控所借代的现在最新的、最结合我们生活的控制技术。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是总和来讲，我觉得如果可以的话，就是你们刚刚缺少的就是你们在创意发想过程那时候就拍一个短片，可是如果真正实作上面的，好像如果有另外一个展示的方式，可能会让我们比较容易去知道、去了解。比如说，你们如何去办你们所谓的活动，有那个活动之后，如何转换到使用在你们预设的一个新型讲桌上面的使用？我觉得如果有这样的一个过程，可能让大家会更容易理解你
们整个表达的东西也更有说服力？是有点乱，其实我们是分开的，就前3个部分就是不算这个模型，是对我们学校现有环境的改良。因为我们发现就是要更新换代，就是面临着政策、资金等等问题就很困难。然后最后新型这讲桌是我们一开始构想的，就是我们希望可以改良的、可以设计的一个新的讲桌。我先问一个问题，你们台上这各位有见过我的请举手。往前放下，这个不太有印象，好像上礼拜没有来。那我会提这件事情，是因为他们会有的受访者提到说触控，这个其实在我们做使用者研究的时候，它只是一个表征，它不是一个需要被解决的问题，是它为什么需要触控。那这个部分就没有听到使用者讲什么为什么需要触控这件事情，因为他们讲的都是表征的问题。如果是解决他们表征的问题，其实没有把真正的问题凸显出来。那因为我一个学校外面的人来的时候，我发觉就算这个活动是有它的成果，可是我是一个外校里面进来的，我还是不会使用这个东西。可是我们其实在讲台上面很快的解决方案，就是我自己的笔电其实就解决所有的问题了。那我觉得这个问题的本身是要回去想这一个电子讲台它为什么会出现，这件事情要先去探讨它，因为这个东西它不是教室里面一开始就有的东西，它是逐渐被长出来的东西。那长出来一定有它的历史背景。那为什么有人会嫌它不好用？这其实是有更深的一个学校预算的一些问题。所以你们经常提到学校预算，其实它才是一个背后一个更深层学校预算的一个问题。那其实你们要解决这个问题的本身，你们提了3个方式，一个是界面嘛，那第2个是说明，第3个是活动。那我觉得你们把说明书那件事情做好就很棒了，因为其实在那个电子讲台的功能当中，我们有讲过一个设计的原则，叫做一个80-20的一个原则。你有听过这个原则吗？就是做到80-20，就不完全做。对，所以其实大部分的功能都不会有人使用啊，坦白说。所以我还是觉得只要把那一个说明书的部分做好，我觉得就已经很棒了。对，就是我们也发现了，然后所以您看，就是刚刚那个说明书，我们其实一共只提供了10个按键，而且有很多按键它是没有功能的。只是当时编号的时候，我们想到，如果我是那种跳着编，就是有的有编号，有的没编号，我找的时候还是有困难。它正好有9个键是，会用的区域里面有9个键，那我不如就按我们平时遥控板的编号1、2、3、4、5、6、7、8、9。这样虽然有一些不会用到它，但大家找的时候会很方便。然后像多余的按键，我们就没有编号，也没有体积。我的建议是，我看完你们那个前面7分钟的这个影片，其实我还蛮赞赏的哦，就完全引起了大家想要看下去，接下来你们要拿出什么宝出来的那个兴趣哦。这个影片做得非常成功哦。可是呢，因为他讲的就是他打电话给那个电子讲桌公司这件事情，让我很好奇，现在新的电子讲桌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所以尤其现在科技已经解决，可是你们没有回答到这样子，或是你们有没有刚好做这份调查，可以分享一下这样？是这样的，就是我们那个设计打电子讲桌的这个情节，其实是一个角色扮演，主要是为引出我们新设计的这个电子讲桌。然后其实现在更新的电子讲桌，我们查到的资料是，它其实比较大同小异，多数就是增加，就是它可以整体移动啊，或者就是那样一些就是我们后来展现那种无线的麦克风和无线的笔电这样的功能来提高它的移动性。所以我们在做我们产品的时候，我们就放弃了这样的一个方向，我们就想主要做那个升降的屏幕，还有那个空间上的节约，以及它可以移动的键盘，
就自己去想这些东西怎么可以动起来的结构，然后还有那块空间，就是主机到底应该放里面还是放外面，我们就根据这些东西来想做出一个我们比较特色的发想方向。好，谢谢。那我觉得这一组的优点就是他有去处理，就是校长，然后总务长，然后各个公司，所以因为下一周的那个题目的那个利益关系也是跟这个差不多一样多的，所以建议你们在这一方面的探讨可以多一点，这样就是不要只专注在那个产品本身这样子，那也许会有更全面的这个观点来看的。谢谢。好，非常谢谢我们电子讲说这一组那我们今天报告组别就到这边结束，请各组目前评分的把评分表填写完之后，来交到这边来。那如果没有问题，好，如果没有问题，我们今天上课就让报告成果报告。